后妈、爸爸、爷爷奶奶、弟弟妹妹坐车里吹着空调谈笑风生，却把亲生儿子塞后备箱来回1000公里，这还是人吗？9岁的男孩在一次与后妈和爸爸的旅行中，车子坐不下了，于是他们让男孩和2辆婴儿车一起挤在后备箱里，根本没有活动的空间。路途中婴儿车不断砸在男孩身上，痛得他直哭，热得透不过气了，才被允许去后座吹一会冷气，然后又回后备箱躺着。被帽子叔叔发现的时候，男孩还自责自己太胖了。如今男孩夜夜噩梦，持续接受心理治疗。然而事情曝光后，爸爸却在采访中说，出行前征求了孩子的意见，绝对不会道歉。果然有了后妈就有了后爸。男孩生母得知后才发现男孩受了太多的苦，历经艰难才将男孩抚养权抢了回来，希望男孩能尽快走出阴影。